的耻辱吗？勾践，你还记得亡国的耻辱吗？勾践不敢忘。再也不是吴国的囚徒，吴军的战俘，吴王的奴仆了。哎，您将重新成为名副其实的越王，越军的统帅，至高无上的君主。您又恢复了您的尊严、荣誉和权威，您又有了巍峨的宫殿、富饶的国土、锦绣衣冠、骏马和猎狗。这越国盛产金银绢丝、山珍海味，但它最著名的还是美女和美酒。从此，您依然是一呼百应，您又有了欢乐和自由。我已经看见了您的笑容，在您的脸上将一扫往日的忧愁啊！是呀，太宰。真是不堪回首，三年就像一场噩梦，毕竟有了一个醒来的时候。大王，正像您所说的，对岸就是我的故国，我的百姓，我的山川河。你还记得亡国的耻辱吗？勾践不敢忘。太宰，勾践将永生永世不敢忘。大王和太宰的恩德犹如天高地厚，勾践将不断向大王和太宰播放越国的金银绢丝、山珍海味和骏马猎狗，还有大王和太宰所喜爱的乐器美女。会稽的玉石栋梁将用于姑苏。总之，越国所有将永远属于大王和太宰所有。越王，您在我国有三年之久了吧？这三年之中，您处处都能做到毫无怨尤，为大王养马驾车，甚至长愤，为大王的金玉之体分忧，这是大王的臣民和子女都难以办到的事。大王常常在群臣面前赞不绝口，我对于你们的忍耐非常佩服。你们是为了生存？是。也许是为了雪耻复仇？不不不，太宰，太宰，太宰！罪臣三年陪寡君朝夕相处，寡君念念不忘的是自己冒犯上国，死有余辜；念念不忘的是吴王和太宰恩赐的不杀之大德。太宰，诚惶诚恐、伏罪报恩的人没有耻辱。越王，你也是这样想的吗？太宰，我正是这样想的。哎呀，看来是我多虑了。多年来，我身为客卿、楚人、相武，虽然才疏学浅，蒙大王厚爱，为宰辅，我所能做到的就是想大王之所想。大王想快乐，谁不想快乐？我早已酿好了美酒，训练好了舞姬、乐人、厨师和走狗，还有精选的美女啊，哪怕她就是我的姐妹女儿，只要她美貌娇容，能使大王心魄荡漾，我就敬献给大王销售。这大王好美名，谁不好美名啊？尤其是身居万民之上的君主啊。
我就把赞美奉献给大王。正因如此，我才得到了大王额外的恩宠，也招来了同僚们的嫉妒，骂我是奸佞，骂我是谗臣，骂我是无耻之尤。但是我心安理得，正如范大夫所说，报恩的人没有耻辱。太宰高见。那个伍子胥在大王面前专进逆耳之言啊，他无非就是想用脑袋去换个忠臣的好名罢了。说他多么糊涂啊。是。不过我也像他那样，你们君臣恐怕永生永世都没有归期了。高见不耻不忘。越王，对于你们我当然信得过，否则我不会为你这样百般解脱。范大夫，为何还不见贵国的车船仪仗啊？是应该尽快的渡河，不能再耽搁了，这夜长必然梦多，我就是因为不放心才把你们送到边境来。趁我们大王还没有反悔，赶快渡河吧。这是谁来的？报，是武太师的车。伍子胥果然来了。太宰救命，太宰救命。你们闪一边，我来迎他。伍匹咦，伍子胥，太宰，您在这里？太师，您不是也在这里吗？您真是多礼而恭敬，亲自把一个亡国之君护送到边境。不敢，我不过是遵从王命。大王在京郊设宴为越王饯行。这文武百官都到了，唯独您抱病没有光临。此刻您这位仇恨勾践并有杀父之仇的大王胜过一千倍的大忠臣忽然风驰电掣般驾车赶来，这又是什么原因呢？我原以为吴国还有一些希望，但非常不幸，吴国的太宰为敌国的君主保驾，大王用优厚的俸禄养活了一个，我替你说了吧，养活了一个里通外国的谗臣，是吗，太师？哼，您早就这样说过了，请您不要欺人太甚。只怪我当初交友不慎，把你举荐给了吴国的国君。我是来送别的。别了，吴国昌盛的国运。别了，大王未尽的霸业。别了，勾践。太师，你这个卑鄙的小人，你那非凡的奸诈和薄皮罕见的贪婪，成了运载你重归越国的一对车轮。太师，你们配合的那么巧妙，还有你范蠡，世上少有的精灵，还有我们的大王，竟然为一只怀恨在心的恶虎设宴饯行。吴国，我曾经为你把毕生的心血和才智耗尽，可悲的是你将要覆灭在一个死囚，一个下贱品尝过主人粪便的奴才手里。一想到这些，我就寝不安息，食不甘味。勾践，太师，太师，你活着就是吴国的灾星。太师，太宰，太师，勾践的后半生都是大王的恩赐，都将用以赎罪报恩。又因为吴国的繁荣昌盛和大王的长寿而祷告上苍，
我若心怀二志，绝不容于天地鬼神。一条冬眠将尽的毒蛇，装得多么善良无害，战战兢兢，缩得那么小，那么可怜，那么卑微，那么软弱，反倒显得我武云多么无情，多么残暴，多么顽固，多么愚蠢。不，据世界知，我一生曾闯过无数险关，见识过形形色色的敌人，我不会错，让未来证实我的忠贞吧。太师，太师，大王一而不灭敌国，人而不杀败亡之君，难道你没想到如果勾践被您杀死了，您也会因为欺君而受到极刑吗？到那时候，未来既不能证实勾践的奸诈和阴险，也不能证实您的愚忠和您的忠贞呐。情深礼薄，还请太宰不要嫌轻，请太宰在吴王面前多多为越国美言。范大夫放心，这就是越国的传世珍宝，只有太宰才是他最恰当的新主人。哎呀，这收下吧，实在是不敢当啊，推却又很不恭敬，这叫我为难呐。好吧，恭敬不如从命了。多谢太宰。一位王后，一位国君，一辆小驴车，一艘小渔船，没有旌旗，没有管弦钟磬，没有焚香顶礼的百姓，怎么会是迎接我们呢？大王，那船头上迎风而立的不正是文中文大夫吗？是文大夫。是他，真的是他，他居然这样来迎接我，真不会办事。大王，这正说明文大夫办事精明。怎么办事精明？这样无声无息，冷冷清清。大王，大王，大大王，老臣文种叩
王后，您受惊了。文大夫，文大夫，说来也怪，在敌国，在暴君的掌握之中，随时有可能被捏死，我不怕不惊。今天将要踏上故国的土地，悲喜交加，我这心里反而有一种说不出的忐忑之情。文大夫，请起。文大夫，文大夫，你乘这样的船，驾这样的车，你迎接的是什么人呢？大王，您这就错怪了老臣了。这些年宫中的马匹都献给了孤王和伯嫔，民间的马匹在战败之后也都被吴军掳掠殆尽。当时全国传宗接代的马匹不过20匹，如今连1岁的小马军都得在恶下奔命。春耕时节征用马匹驾车，这不是给大王您招惹百姓的怨恨吗？我只好用自家养的2头毛驴套了1辆小车，还望大王体验老臣的一片苦心。大王，我国的战船也都毁于战火，重新建造势必会引起吴王的疑心，我只好乘了这艘渔船，好在天晴日丽，风平浪静。同时我有意下令没有让黎民百姓前来迎接大王和王后。为什么？命令之下，大王您就很难看到百姓拥戴您的真情。我相信只要你一踏上越国的故土，百姓自然会一传十，十传百，很快就会全国风闻，百姓会闻风而来，夹道欢迎。大王，我国百姓正在休养生息，您可能还看不到一壶酒一方肉，但是您可以看到民心，就如高车楼船、古越骏马，更能使您高兴的吗？是啊，大王。文丑，你还记得君主应有的礼仪吗？老臣不敢忘。你还记得臣民对君主应有的敬畏吗？老臣不敢忘。文丑，狗奸！你还记得亡国的耻辱吗？狗奸不敢忘。大王恕罪，大王请留步。大王，在您踏上故土之前，请允许微臣斗胆一问。问吧，范蠡。大王回国之后，是首先想得到君王的威仪权柄，还是要首先取得民心？范大夫，这很重要吗？至关重要。如果不首先取得民心，那么复国雪耻将一切不可能。我明白了，我要取悦于民。不只是取悦于民，还必须让百姓看到您和他们有一颗同样的心。人同此心，心同此理，将心比心，以心换心，举国齐心，同德同心，这样才能够富国强兵，才能够再次踏破这条界河，直捣吴国的京城，才能够复国雪耻啊！范大夫说的太好了，大王虽然完全做到，还要经历一番艰辛。是的，还要经历一番艰辛。再也不要让百姓看到一个只会享乐杀人的君主，让百姓看到大王也有一颗仁人之心，有血有肉。有亡国之痛，有骨肉之情，有同胞之爱，总之大王也是一个人可以信赖可以亲近，这样才能得到百姓的信赖和亲近。是的，是的，还要经历一番艰辛。大王您看看，您听听，您的臣民都自动的涌来了，世上有什么礼仪比这场面更热烈动人的呢？世上无论多么严厉的命令，能召集起这么多欢欣鼓舞的百姓吗？这才是百姓真正的拥戴呀。大王，一切一切都发自内心啊。范大夫，文大夫，
从今往后，你们二位永远是我的恩师，请二位受我一拜。这好啊！父老们，叶国的罪人勾践回来了。不许进！您听我说呀。我不听。你说说，你还有没有人心？大王从吴国回来以后，向全国百姓发了一道10年免出赋税的命令，为的就是重建越国，复仇雪耻。打我爷爷的爷爷那时候算起，谁也没交过这么一步好运。老天爷也从来没慈悲过，给了咱们这么好的一个国君。你倒好，不老老实实在军营里当兵，到往回跑。你什么时候看过那老往窝里钻的老鹰？那是赖宝鸡，你个没出息的畜生！爹，爹，哎呀，您听我说呀，您一句也听不进。我在大王身边当兵，我是亲眼所见，您只是耳闻。那你为什么回来？这是大王的命令。命令？什么命令？我在那背上，春耕时节，各回各村，即可助亲人一臂之力，又能与家人和睦相亲，有配偶者，小聚生。你胡诌！越国的禁卫军不是鲁国孔老夫子的血管，我不相信。你呀，你是怕吃苦，想老婆当逃兵。滚！你快滚回军营去！我宁愿累死。我家没有给逃兵喝的水，我家也没有给逃兵啃的饼。滚！我走，我这就赶回军营。可您总得让我到田里看一眼弟弟跟妹妹吧。畜生！看你弟弟妹妹的是个幌子，看你老婆才是真情。我就看一眼。你，看吧，看吧。我也不是那个不通情理的父亲，那老鹰在云彩里飞着飞着，也背不住往窝里瞟那么一眼，叫那么一声。哎，老人家，哎，身体康健吗？嘿、哎。托老天爷和大王的福，我的牙齿能啃一只生羊腿一会儿的功夫，可就是没那么多羊腿好啃。我有的，只要国家富强，只要击败了吴国，哎，这我可是相信。如果像这几年不交赋税不纳粮，这可是破天荒的大事情。哎，您就说，来来来来来，您就说。咱们越国在被吴国打败之前，那是太平年景吧？可赋税太重，10年至少有3年饿死人。大王在吴国受了3年的苦，做了3年的人下人，可是他看清了点民情，大王聪明了，变成了一个明白人。哎，这明白人现在可是不多呀，尤其是明白的国君。哎，老哥呀，你住哪村啊？是鱼贩子还是过路人？老人家，啊，我是勾践。勾践，哎，这个名字可是不陌生啊，熟得很。我跟您一样是一个人，一个越国人，有一颗越国人的心。对呀，你不要命了？你犯了大王的名讳，勾践！哎呀，
呀，这两个字是不能随便说出口的，我们都是大王的子民。勾践就是我的名字。你闭嘴。我就是勾践。你是个疯子狂人。哼，老人家，我就是越王勾践。越王，你发昏了，你疯了，我你竟敢冒充国君，这可是杀头之罪。我是越王勾践。你还不闭嘴，小心你的舌头。越王，一国之君，就这，嘿嘿，两条泥腿，一身粗麻布衣裳，胡子拉碴不干不净，语不惊人貌不压众，你活脱一个流浪汉。还越王，越王，您的王冠呢？您的禁卫军，您的嫔妃呢？您的武将文臣，您的车辇呢？我们大王的车辇有一堆比我的茅草房还要高的车轮，您大概都给落在梦里边了吧？您的梦还没醒呢。月王，你，哎，月王，是一国之君，如果没有前呼后拥，没有仪仗，没有嫔妃侍从，武将文臣，竟无人相信我就是勾践。一个村夫就敢于对我如此的不敬，而我还得克制容忍，多可笑。原来我是王位的附庸，王冠和宝座的陪衬。哎，我可没工夫跟一个疯子扯淡啊。滚，你走不走？你要再不走，我还要捉你见官了啊。滚。爹，哎呀，这是我们的大王。大王？问你见过大王？哎，我常常守卫宫门，大王还跟我说过话，问过我家里有些什么亲人。你没认错吧？请大人饶恕您的。哎呀，你快请罪吧，爹。哎呀，这怎么说呢？大王，请您饶恕我家老人家。请起来，请起来，都请起来。老人家，你是无罪的。不，有罪的应该是我。不，大王，老人家。怪我以往太豪华、太奢侈，排场大礼一多，在百姓的眼里成了一个高高在上的怪物。一旦走下宝座，竟无人相信我就是勾践。这当然不是你的过错。谢大王恩典。快，大王。大王，请您落座。他们是这是我的两个犬子，老大在大王的驾前当差，老二种耕务农，一旦大王出征，我就把他送到大王的军前为大王弹歌。这是小女季子。大王。那是伯武的老婆。大王。伯武，没想到到了你的家乡。老人家，一路上我看见稻秧齐整，说明百姓耕作细心。是。颜色深绿，说明肥水充分，败草也不多，看来今年又是个大好的收成。托大王的福，越国的百姓又交了一步好运。大王，我请问您，我们这老大他在禁卫军里是不是个好兵啊？您有一个好儿子，我有一个好士兵。哎，刚才我还跟他生气呢，他一口咬定说是大王您的命令让他回家帮助春耕。是的，是我的命令。哦，原来是这样啊。那这么说我们老大还算是老实本分。爹，这我跟您说了半天您也不听啊。您我心想哪会有这种好事情呢，我一直不敢相信。为什么？我心里琢磨着大王在深宫内院，怎么会知道这时候田里缺人？爹，您哪知道？大王也种田。别胡说，大王，
大王也种田？大王从吴国回来以后，不是自己种的谷米大王不吃，不是王后织布做的衣裳大王不穿。天哪，大王，您怎么能受这种苦呢？越国的织布姑娘每人献一寸纱你也穿不完，越国的种田人每人献一把米你也用不尽呢。老神仙，我如果不耕田，怎么会知道种田人的心？王后不织布，哪知道织布姑娘的劳累？我的王子如果不当兵，我跟王后怎么会知道全国士兵的父母思念儿子的心情呢？大王，您可真是太圣明了。老人家，只能说我才刚刚开始知道人之常情。不，大王，您就像远古的尧舜。不，尧舜既是帝王又是圣人，我跟尧舜比起来，就好比土丘仰望泰山的峰顶。老人家，您看我们如果经过若干年的奋发，有决心去击败我们的敌人吗？有，甭说现在呀，大王，就是在越国在被吴国强盗占领的时候，到处烧杀抢掠，村村有哭声。我忍饥挨饿，还酿了一坛子米酒啊！原来你是个好酒贪杯的人。不，大王，我把酒坛埋在了谁也不知道的地方。我相信，那时候我就相信，总有一天，大王会率领大军誓师出征。到了那时候，我再把酒坛刨出来，背到大王的军前。为大王践行，你真有远见。谢谢你对勾践的信任。不，好好跟家人忙起，当几天太平时国的百姓。这是你的妻子？是的，大王。看样子有身孕了，大约他一胎能生三个。耶，当然了，生一个我也很高兴，最好给越国生一个小武士。大王，我每天都在祝祷神明。好，我很高兴。你多大？二十了。娶亲了吗？还没有。为什么？不瞎也不丑，体魄健壮，相貌英俊，是你自己太挑剔了吧？大王，最近我采纳了文种大夫的建议，制定了一条苛刻的法令，男二十不娶，女十七不嫁，父母就要受到监禁，你们知罪吗？知罪。知罪。或许你们有很多的理由，我也非常的同情，但是立法不执法就不能治国安民。是。五，押送你的父亲去见地方官，他们会把你父亲关进牢狱，直到你的弟弟娶妻成亲。大王，老人家，多穿点衣裳，多多保重，多多当心。尊大王命。但愿他明天就能娶亲，你明天就可以出狱。姑娘，你多大？是我。好姑娘，两年之内一定要嫁出去，别像你的哥哥重耕连累了你的父亲。我制定这样非常的法律，你们服吗？服了。是口服而心怀怨恨？不，大王，我们是心悦诚服，每一个越国人都知道我们国家的处境。好姑娘，谢谢你，谢谢你们，越国有这样通情达理顾全大局的百姓，我还有什么可忧虑的呢？好了，告辞了。奉送大王。好好纺织，好好耕耘。爹，走吧，这是亡命。爹，拿绳子去。爹，儿子有罪，让您老去服刑。没什么，儿子，快起来，起来，起来，起来。我这心里头挺高兴的，大王这条法律定得好哎。
文种大夫真是太聪明了。哎，儿子，你可不能饥不择食啊，还是得找个漂漂亮亮、结结实实、跟你合得来的闺女啊。你老爹呀、啊，在牢里边多坐几天，这没什么要紧。爹，那我可绑啊，绑吧。哥，你还真绑啊？一看你就不是个好武士，好武士对他老子也不能殉情。绑。我苏，哎，我苏，我苏，哎呀，我苏，你干嘛非要打这儿走啊？走。妈，这是直路，正应该从这儿走。哎，老太婆，怎么了？你这是犯了哪一条王法了？女儿十七了，还没嫁人。你呢？你不是明知故问吗？还不是你害了我们全家？我？这挨得着吗？可不，我们老二非你家若素不娶，你偏偏的装聋作哑。嫌我们家屋子窄，没养猪，只养了两只鸭。我们老二这一拖再拖，二十了还没成家，这不就放了大王的心法了？活该！你再说了，你们家人口多，你就是多坐几年牢啊，这也没什么。哎呦，可怜我呀，我这一去家里就剩下若素一个人了，我真怕地里的活重把女儿给压垮了。我本来呀可以把活该还给你，可我没那么嫌弃。哎，老太婆，我想了一个搭救你的主意。别吹牛了，有主意，有主意，你怎么不搭救你自己呀、啊？搭救了你，就搭救了我自己。什么？你能更改大王的法令？你，我才不信。哎，老兄啊，快来，你看看这个老太婆呀！我早就跟他说过，这眼光啊，别看得这么近。大王会回来，越国会强盛。对，哎，我耕孟家会有猪。可他就是不信。老太婆，你听听，你好好的听听。哎，哎。你高兴不高兴？我为你高兴啊！我要知道的是，怎么才能不去坐牢？这什么猪叫狗叫，我一概不听。我还可以预先告诉你，我的话比越国一定要战胜吴国还要准。我跟孟家一定能盖起新房来。哎，老于哥，你信不信？我当然相信。我不信，吹牛吧。那你信不信？这和你坐不坐牢有直接的关系。什么关系啊？咦，老爷子，哎，你看看他是不是个猪脑筋。老头子，你骂我。那我就说白了啊，只要你相信我的预言，你就应该同意若素和准庚成亲。成亲？那这跟我坐不坐牢有什么关联呢？他说你是猪脑筋，你还不高兴？他俩一娶一嫁，咱们两个人马上就能从罪犯变成良民。哎，这可是两全其美。呀，你别做美梦了。我宁肯去坐牢，我也不和你们家结亲。走。那为什么不喝喜酒，偏要喝苦水？好，世间哪有这种人呢？那就坐牢去。不过我把该说的话都得说出来。你我二老一踏进牢门，这家里的事情可就没人管了。我家仲庚和你家若素，这胳膊腿都很健全完整。要是他俩跑到一块儿去了，到那时候你我二老想坐牢恐怕也坐不成嘞。那可不假。我可不敢。女儿啊，你的脑袋瓜可要清醒点儿。妈，我一点都不糊涂。死老头子，你听听，我的女儿她一点都不糊涂。是，她比你聪明。人非草木，谁能无情？若素，你跟妈说句实话，
妈要是去坐牢，你一个人在家里会做出对不起妈的事情吗？不会。肯定啊，八成。女儿，妈可是你这世上最心爱的人，你会对不起你最心爱的人吗？哎呀，她不会。你怎么知道？若素，若素，你跟妈说，你跟妈说，你不会趁妈在牢里的时候和她去私奔吧？不，绝不会。好女儿，妈，在您去坐牢之前，我想说几句心里话，不知道您能不能答应？嗯，好姑娘，把心里话都说出来，让我们大家伙都听听。对，您是谁？嗯，老渔翁。为什么丢下渔船来管岸上的事情？小姑娘，我这个老渔翁啊，就爱管闲事，越国上上下下的大事小事，我都要过问。您是谁？我叫文种。文大夫。哎呦，李先生，就是我们治国有方的文大夫，越国百姓的恩人呐。哎呀，你这小子，哎呀，千万不要这么说。我呀，只是大王身边的一个小小的谋臣，没有才智，只有忠心。不，您怎么会说我们老百姓的笑话呢？您可是赫赫有名的贵人呢。哎。哎呀，我跟你搭档的还合适吧？你可是第一等。哎，就叫我文种老头吧。那能成？当然能成。跟孟老头。文种老头。好吧，咱们先听听这个姑娘的心愿吧。文大夫。啊，高孟伯伯，伯武哥哥、嫂嫂、继子、妹妹，仲庚哥，我绝不会做对不起妈的事。我祝愿妈早日出狱和我团聚，越早我越高兴。好女儿，好姑娘，只是我也不能枉法殉情。文大夫，我也不会向您求情，我也不会对不起我最心爱的人。我最心爱的人是妈，好女儿，还有仲庚。哎，好姑娘。我绝不会私奔，但我有个请求，请求尊敬的文种大夫、高孟伯伯，还有我最心爱的妈，请允许我光明正大的嫁给仲庚。哎，嘿，请二位老人家解开自己的绳索，大王的法令不会制裁守法的百姓。你看看，你看看，这绳子捆得一点都不结实吗？妈，我来给你松绑。不，哎，仲庚啊，还不赶快去给你老丈母娘松绑、哎？不，哎，亲娘母，我来吧。不。哎，老嫂子，你相信大王吗？相信。你相信越国能战败吴国吗？相信。那你也应该相信，你的亲家在不久的将来就能盖上新房子，保证不出三个冬春。如果三年之内他们还盖不上新房子，我文种就把自己的土地让给你们。你相信我吗？相信。老嫂子，我们的日子还很苦，坐牢就更苦了。我看现在就给他们办喜事吧。哦，我来当他们的媒人。哎呀，文种老头，哎，你看看你多般配呀，是不是？是不是？你说，来，哎，哦，行了，小姑娘，等你办喜事的时候，我们的日子会更好，将是啊，另外一番光景。我相信，
文大夫，我们一起来唱喜歌吧。哎，对对对，好啊，我只会瞎哼哼。哎呀呀呀呀呀呀！你说说，这我的房子都成为他们当新房了，我可就没地儿住了。哎，老太婆，我搬你那儿去吧，省了你闷得慌。干嘛呢？您看，这里就是住摩西村，这里是住摩东村。西村有一个惊人的姑娘，叫西施，因为她长得太美。东村也有一个惊人的姑娘叫东施，因为她长得太丑。范大夫，您是为了防美才来到碧乡啊，当然应该到西村。看，为什么？天上飞着的雁群盘旋着落了下来，看刚刚在水面上跳跃的鱼群慢慢沉了下去，真奇怪。范大夫，这些都说明西施姑娘已经出村了。何以见得？由于她的美貌啊，过路的大雁都舍不得飞去。那么鱼群难道是害怕她的美貌？不，正相反。水面上的鱼沉到水底，是为了让水面更平静、更透明，这样鱼儿才会看得更清。哦，如果她真的是这样美貌，吴王啊，吴王，骄奢淫逸的吴王，你活命的日子也就屈指可数了。要来了，来了，来了！您看远处。花丛中挽着小小的竹篮来了，百闻不如一见。您看那些花朵显得多么丑陋矮板。万大，我是一个出生在本乡本土的人，又在本乡本土做了一个小小的乡官。如果乡亲们知道我给您举荐了西施，他们只会把我的脖子拧断。请允许我告退，躲在一旁，在您需要的时候您只管召唤。
先生，您一定是从天外飞来的仙人，有点熟悉，又有点陌生。如果我是天外飞来的仙人，你需要什么呢，西施姑娘？您怎么会知道我的姓名？我无所不知，因为我是仙人。让我猜猜你的心思吧，小姑娘，你需要什么？珠宝，我可以让珠宝堆满你的闺房。不，那样会让我日夜不宁，既要提心吊胆的防贼，又要应付无数小人的逢迎。那么你需要权柄，我可以让你当女宰相，楼台听歌，骏马高车，护从如云，你可以任免官吏，可以执法量刑。不，我厌烦车水马龙的喧嚣，我害怕听含冤受屈的哭声，高高在上会让我眼花头昏。我没有任何奢望，只爱水秀山清，茅屋竹林，绿草铺满小径，案头常有花香，窗外常有鸟鸣，粗茶淡饭，清泉荡酒，随意饮。看不见官吏，听不见杀声，前山是友好，后山是木林。嫁一个会种田的男子汉，最好会弹唱，又会做诗文。他在田头插秧，我在茅屋里织罗裙。我在窗口可以看见他，他也能听见我的歌声。这不算是苛求吧，仙人？我以为他的美在于他的容貌，原来更美的是他的心灵。他善于梦想，他在梦中求生。只有纯洁的人才有绮丽的梦想，厌倦人世的污浊，才眷恋梦中的清净。难怪他的眉宇间隐约凝聚着愁云。您怎么不回答呀，仙人？恐怕您也无能为力吧。我向往的正是你们神仙向往而不能得到的仙境。太对了，小姑娘。但我从此结识了一位志同道合的佳人。是吗，先生？我很荣幸。小姑娘，让我们从云端里落下来，让我们看一看人世间的情景。当今之时，诸侯纷争，图霸业于干戈，以征战为快事，以杀戮为技能，没有一寸清净的乐土，没有一个安稳的家庭。越国败亡于吴国，任人践踏蹂躏，举国上下义愤填膺。大王卧薪尝胆，臣民枕戈翘望天明。如今怕是谁也不能做田园美梦，只能在腥风血雨中保持清醒。是的，先生。听口音，您像是外乡人，真怪，怎么也有一颗越国人的心？我确实来自异乡，一个清贫的楚人，为越王谋政。我忠于越王，是因为越王虽败而勇于承担教训。我叫范蠡，也许你听说过这个姓名。范蠡，我当然听说过。普天之下，谁不知道您的鼎鼎大名？您陪大王和王后在吴国度过了最困苦的三年，历尽艰险而不辱亡命，列国传为佳话，您将成为千古名臣。那是我不得不接受的，是历史让我做了一件不得不做的事。范大夫，您怎么会来到我们这偏僻的穷乡呢？您那样的忙碌，身负着军国重任。正因为我身负重任，所以才来访问美丽如画的祝罗西村。哦，西施姑娘，我是越国大夫，我想和你谈谈国政。跟我？是，吴国的孙武子将军有一句名言：知己知彼，百战不殆。
你了解我们的敌国吗？略知一二。你了解敌国的国君吗？您是说吴王夫差？是。吴王夫差，善胜而不善败，听阿谀而不听忠言，刚愎自用，嗜酒如命，贪色。你成了他致命的绝症。范大夫，您是来访美的？西施姑娘，你真是绝顶的聪明。这正是我的不幸。范大夫，自我长成之后，我时时刻刻都在期待着，在福和祸的边缘，踩着一根悬在空中的丝绳，那样纤细摇摆不停。我知道我迟早都会跌下来，希望是福，却又不敢相信。我想到过祸，但我绝没有想到我将要陷落的深渊会有这么深。我想到过挨冻受饿离乡背井，我想到过在兵荒马乱之中死于非命，因为我生不逢辰，因为我国破家贫。而如今，何止是离乡背井，何止是死于非命，死多么轻松，比起我的美貌给我安排的命运，远离故土、故国、故人，去伴随敌国的暴君，不死，活泼泼的灵魂清醒地去忍受侮辱。地狱对于我，地狱是何等的光明。小姑娘，你听我说，曾几何时，越国的少女都对我艳羡不已而心怀妒恨，他们都以为我的归宿必然是凤阁龙楼、公子王孙，不，比你们想象的要富贵的多。我一定会成为吴王宫中的第一人，但我却远不如越国一个最丑陋的女子，她可以为爱而生，而我……小姑娘，你听我说，你的家乡越国正处在悲惨的绝境。范大夫，我美吗？不，美只能形容凡人。您太看重我了。小姑娘，我见过很多美人，都像天上飘过的彩云，你出现了，不是出现，是闪现。你像一颗星辰，把我的身心都照亮。照亮了。那后来呢，范大夫？后来，我就想到了我的使命。使命？范大夫，您或许没有，可您总还有一点恻隐之心吧。你的家乡越国现在人人都在节衣缩食，都在默默地纺织耕耘，咽着比黄连还要苦百倍的亡国之耻，按捺着火山迸发一样的仇恨。绝没有想到我将要陷落的深渊会有这么深。范大夫，我再提。现在越国人都在默默的，一点一滴的积蓄着国力体力，为了一举击垮强大的仇敌，学习国之耻，民之恨，否则吴国将永远是越国，永远是吴国的附庸。我再提。越人将永远是吴人的奴隶，从大王到庶民，
谁也没有一个温饱宁静的家人，更何况儿女柔情。我再听听，我听见了。我是个女子，但我是个越国的女子，不仅仅只会哀叹自身的薄命。富国雪耻，这就是泰山之中。范大夫，我懂。虽然我生长在偏僻的江村，手无缚鸡之力，身无一技之能，如果不仅仅是把我比作一朵娇柔的花朵去换取吾王的宠幸，而是这要取决于你自己的爱国之心的小姑娘，好自为之吧。范大夫，让仇恨淹没我的悲哀、羞耻和绝望，这样我的深渊也将同时是仇敌的陷阱。如果将来万幸我还活着，我的心可能已经不美，或是不那么美了，您会弃之不顾，拒不相认吗？这是未来的事情，而我现在只属于越王。我还有未来，我一定会从一个冷酷的谋臣还原为一个多情善感的凡人。那时我的心已经衰老，也许是很衰老了，只怕是你小姑娘，只怕是你难以相认。谢谢您，如果这也能算是一个约定。太渺茫了，也许这算是一个模糊的憧憬。你看我在说什么呢？谢谢你，西施姑娘，应该说谢谢你对军国的忠诚，万里不敢久留。虽然你的谈吐美如瑶琴。我知道您有亡命在身，范大夫有何差遣？我选中了祝罗西村民女西施，要把大王的旨意晓谕村民，对于他的父母要给予妥善的安慰和照顾。是，让他在家乡多留连几日，再护送进京。是，范大夫。我走了，我要提前回京复命。送范大夫。西施姑娘，请你不要误会，我可没有向范大夫通风报信。你想想啊，谁不知道祝罗山下的西施姑娘，只怪你太美了才会这样有名。我原来真以为是您的好心。不，我敢发誓天地可以作证。不必了，原本我想给您一些菲薄的酬谢，感激您给我带来的好运。啊！竟然您没有这份功劳，完全是因为我的美貌和名声。请立即为我制备行装，明天我就启程。啊！明天。微笑不会让你们的眼睛变小。
让你们的粉脸变歪了。他们见到大王不许抬头。为什么？难道我是暴君？大王是贤明的大王。再不然，因为我面目狰狞。大王的威仪高贵而和善，那就令人费解了。大王，他们被选中之后就已经不是普通的美女了。啊，是吗？是的，大王。范大王，我忠诚的大夫，他们毕竟不是断制的宝剑，也不是青铜浇铸的戈矛，他们是越国的女儿，对我绝对不会有什么威胁。你太多虑了，还是免了吧，大王。为了您的复国大业，我明白了，你提防的不是他们，而是我。范大夫，您难道忘了我们在吴国朝夕相处的三年？我为吴王养马驾车，难耐的饥寒，旷古未闻的羞辱，至今我还在卧薪尝胆，我不是都过来了吗？比起今日，以往都算不得艰难。范蠡，你太过分了！抬起你们的头，大王要跟你们见面。宝剑的刃，戈矛的尖，范蠡，勾践不还是勾践吗？你为什么违抗我的命令？你怎么这么大胆？大王，这应该怪我。又是对我的防范。微臣曾对他说，如果大王执意要和你们见面，谁都可以仰望大王，而唯独你不许展露自己的容颜。为什么？因为她最美。难道因为她最美就不许她朝见君王吗？我命令你抬起头来。他叫什么名字？他叫西施。西施，他出生在哪个村？祝罗山下祝罗西村。那是个风景如画的地方，民情纯良。是。越国竟有这样美貌的女子，你为什么没向寡人禀报过呢？因为地方官吏深知大王不近女色。越国竟有这样美貌的女子，越国竟有这样美貌的女子，你打算把她送走？是，送往吴国献给吴王夫差。什么？把这样美貌的女子送往敌国，献给敌国的国君？大王忘了，这不正是文种大夫为您献上的国策之一吗？啊，我记起来了。
可为什么一定要把她西施送往吴国呢？因为她最美丽、最娇艳、最聪慧、最敬仰大王，也最留恋自己的故国。对，很对。那么他们几时启程呢？等他们学会了歌舞礼仪，就立即送往吴国。大王，教场上还等着您去操练三军啊。我知道了。樊蠡，臣在。一定要把他们教会教好再送往吴国。遵命。放心吧，大王，我一定及时的教会他们，及时的把他们送往吴国。范大夫、文大夫，我都看见了。看来大王已经清醒，只是片刻的迷茫。我太了解大王了，正所谓是了如指掌。我既见过峨冠不戴高贵的大王，也见过衣不遮体、骨瘦如柴、卑贱的大王。必须把西施提前送往吴国，必须。是吗？毫无疑问，立即备车。不不不，要启用那艘24队桨的中军后令船。看来这次要有劳文大夫您的大驾。我？您最合适。万一大王派兵追赶，只有您才能够见机行事，只有您才能够让他们不敢造次，因为大王最敬重您。我马上就走。哦，等一等。文大夫，请把这个交给西施。范大夫，没想到您还有这种柔情。在我身上，如果把理性比作大海，柔情只不过是一颗可怜的露珠，瞬息即可消亡。范大夫，我很理解，并且祝愿你这颗露珠能神奇般的化为珍珠。我一定转交给你，告诉你。我见过很多威严的国王，但只有与西施姑娘的目光相遇时，却有那么一种异样的忧伤。我同西施曾经相聚的那么遥远，相见恨晚，而别离既成忧伤。我同她曾经那么不同，又如此的相像，年岁的长幼、地位的尊卑都没有成为我们之间不可逾越的鸿沟。那筑罗西村水畔，一起纵论天下兴亡，剑飞去了。我这个造剑的工匠，还能在吴国找回这支剑吗？我这个仙人，还能把它还原为西施姑娘，爱她自己之所爱，想她自己之所想。他那醉人的微笑不是去媚人杀人，而是爱，为欢乐而舞蹈，为愉悦而歌唱。范蠡，你为越王谋政，怎么偏偏有那么一丝斩不断的儿女情长？范蠡，大王怎么这么快就回宫了？立即把你娇烈的美女集合起来，我要检阅他们的歌舞。大王，他们的歌舞还很不熟练。正因为不熟练，是人都到齐了吗？大王，都到齐了，都到齐了，不是吗？
西施呢？禀大王，西施已经送往吴国了。什么？送往吴国了？我正是按照大王的命令行事。我的命令？大王刚刚说万里一定要把他们教会教好再送往吴国。你刚刚还在说他们的歌我可不熟练。我指的是他们，至于西施姑娘，她的歌舞已经很熟练了。是吗？他们可以作证。大王，西施姑娘比我们聪明，她早就熟练了。我不相信。大王，如果西施在一个月后没有成为吴王宫中第一宠姬，臣愿受极刑。他也许很熟练，但是我却并未亲眼得见送他走的是车是船。不是车，是那艘24队桨的中军号令船。范蠡，你恨不得给他插上翅膀。是的，大王。真叫人难以容忍，把越国最美的女儿送到吴国去受难，她还那么的幼小，才刚刚戴上少女的耳环。范蠡，大概因为你是楚国人，才会这样冷酷凶残。大王，正因为我是大王的谋臣，才这样冷静果断。你处处使我难堪，立即派人把西施追回来。大王，越国再也没有比中军号令船更快的船了。保吾，把我的战车架起来，我自己驾车追赶。大王，这样不妥。你想想，您的臣民和您的敌国将怎样看待您的这个举动呢？我还用看别人的眼色行事吗？那么容易臣斗胆一问，大王您自己怎么看？我是一国之君，万事要随君愿。伯母驾车。是。来，勾践，你还记得亡国的耻辱吗？你还记得亡国的耻辱吗？勾践不敢忘，恕臣死罪。范大夫，大王，大王怕是醉了。对，我醉了，没有伤害到什么人吧？没有，大王是醉了。王后，范大夫，我很失态吗？不，大王做到了悬崖勒马，这正说明大王的坚韧不拔。不，范大夫，你不仅是大王的臣子，你更是大王的言师重友，要直言。是，王后。范大夫，要永远敢于直言。是，王后，如果可能，我一定。我毕竟清醒的过于晚了一些吧。可以说晚了一些。前世不忘后世之师，对于今后也可以说是为时未晚。大王，臣很想陪大王到教场操练三军，不知有没有这个荣幸。范大夫，这还用问吗？王后，范大夫去教场。Thank you.
还有记忆，我就忘不了这里的山，这里的水，这里的路。七年前，我和王后范大夫就是从这里前往的吴国。当时我们是三个走向绝境的囚徒，我当时怎么也想不到我还能再回来，双脚再踏上生我养我的故地。树林被踏，河水嚎呼，我曾经痛不欲生，想用死来摆脱任何人都难以忍受的屈辱。范大夫消我以大义，王后宽慰我绝处未必无生路。四年前又是我们三个人意外地解除了桎梏，从吴国渡河归来，形容憔悴，衣衫褴褛，承蒙越国父老不弃，使勾践有家可归，有国可投。没有酒宴，没有钟鼓，只有千万双炽热的手，民心向我，敌忾同仇。王后，你还记得吗？大王，我记得清清楚楚。消散了越国上空的乌云，我们终于把矛头指向了吴国的疆土。大王您看，多么威武的大军，旗帜鲜明，队形严整，戈矛雪亮如银。文大夫，文大夫。没什么，大王，我只是因为高兴而眼花头晕。文大夫，这些年你日以继夜，不辞苦心，尤其是为了这次出征，为大王走遍了我们的国土，慰问将士们的家乡亲人，长途跋涉，过分劳累了你的身心。王后，您过高的褒奖了老臣，安军心必先安民心，民心不安，军心必然不振，军心不振，何以远征，更何以取胜呢？范大夫，这些年你对外连接晋国、齐国、楚国，对内为大王广施德政，屯粮备战，事事躬亲。王后，这都是谋臣分内的事情。范大夫、文大夫，你们的功绩我都记在心里。等灭亡了吴国，夺得了珍宝土地，每人一分为三，由你我君臣平分。大王，大王，老臣从来不敢做此非分之想。你们有你们的忠诚，我有我的许诺。大王那样做，我们就成罪人了。我们只求献给大王谋略，千条之中有一条为王所用，也就安心了。所有的功绩、荣誉、财富均属于大王，只有过错属于微臣。不，越国之所以能有今日，全仗二位贤大夫和举国臣民的辛劳和勇奋。日后我若有负于二位贤大夫，这个岩石就是寡人。这次乱招的每个佩剑持戈的武士都是今日的见证。大王，大王，大王，父老兄弟姐妹们请起。哎，大王啊，你还记得我吗？差点挨了你的赶牛，怎么能不记得你呢？更梦老头，小人该死。继子，是是是，你的孩子都这么大了，女婿呢？在队伍里。在队伍里，回答得多么响亮，多么自豪。王后，你也可以这样回答越国的臣民，在队伍里。是的，大王，我也可以回答在队伍里。不仅大王在队伍里，王子也在队伍里，在战车上。这是伯武的妻子吧？是是是。是的，大王。你到底还是为越国一台生了两个小武士，是国库供应的米粮吗？是的，大王。大王，你来看看这身盔甲怎么样？出自名将之手吗？是啊，这位名将就站在大王的面前。这难道是你的手艺？是啊。哎呀，你是个全才呀。哎，我算什么全才呀？马蜂为了进攻才长出锐利的针，乌龟为了防御才长出了坚硬的甲。我的手艺是仇恨教出来的，仇恨是我们最严厉的老师。是说得真好，大王。那您再看看这个武士怎么样？
这可也是我的手艺啊，质地精良，工艺高超。那就请大王把它收在您的麾下吧。不，耿梦，我们既要打胜仗，又要出米粮，青壮之辈都上了战场，谁来伺候我们的后土呢？大王，你看，还有我们呢，还有我们呢。我们能让越国的老弱妇孺都劳累死吗？不，大王，人在郁闷的时候，不累也会死；可人有了奔头，在复仇的时候，再累也不会死。大王，成败在此一举，收下他吧。大王，您就收下他吧。这是我最疼爱的小儿子，他走了之后，如果我的田里少打了一颗稻米，您就拔掉一颗，我这生长了60多个春秋的门牙。大王，一个武士有这样的父亲，一定会勇冠三军的。大王应该把他收在麾下。大王，好，我特许你入伍，编入我的禁卫军。禁卫军？对，不，我请求加入到先锋队。错了，我的禁卫军是突击队，只有我的王子和最勇猛的武士才能编入禁卫军。在战场上，禁卫军将出现在最激烈、最危急的阵地上，你愿意吗？小人求之不得。好，大王，您还记得吧？我曾经跟您说过的，埋藏在地底下多年的那坛酒，当然记得。吴越边界，誓师出征。是。您选择了一个多么好的地方，多么好的极致良辰。大王，请往上走一步，先检阅一下我们的三军。大王，将士们已经整装待发，他们壮怀激烈，义愤填膺。他们就像大王弓弦上的箭，掌握中的戈，臂膀上的鹰，他们在仰望自己的统帅，渴望听到大王的声音。大王万岁！大王万岁！南军将士们，大王万岁！大王万岁！我曾经是祖宗跟社稷的罪人，是越国惨遭吴国的杀戮和欺凌。今天吴王对外结怨于四邻诸侯，对内宠信佞臣，骄奢淫逸，荼毒百姓，我将率领你们西征伐吴，让我们祷告于天地鬼神。如果你们在白刃交加的战场上看不见我的帅气的战车，你们可以自行逃亡撤军，我绝不会治你们的罪，而是我勾践拔剑自刎。大王万岁！大王万岁！我命令你们在河水里列阵。摘下你们的青铜头盔，这是越国的父老兄弟姐妹献给我的一坛陈酒，但是我没有权利自饮自醉，因为我的罪过还没有赎清。现在我要将这坛陈酒投进河水。让河水都化成美酒，用你们的青铜头盔去控饮吧。这不是酒，这是我们父老兄弟姐妹急于复仇流出的眼泪。Thank you.
元皇，西施在哪里？西施在哪里？大王自杀以后，西施就不见了。什么？吴王自杀了？自杀了。往下讲。他用自卫的金戈刺进了自己的胸膛，因为他的勇气不够，没有刺进心脏，久久不能断气。我们都不敢靠近血淋淋的大王，只有西施姑娘陪伴着他，毫不惊慌。大王求死不得，又产生了求生的欲望。他请西施姑娘顾念往日的恩宠，为他拔出金戈，把他藏进暗室活下来，像越王勾践那样，把屈辱当作重新为王的桥梁。西施姑娘她……西施姑娘她怎么样？西施姑娘好像完全变了一个人，她抓住长长的戈柄。她不会拔，对吗？她叫着，夫差呀，吴王，我绝不会背了你的恩宠，那是羞耻。好姑娘，我是为了血脉斑斑的越国，好姑娘，为了越国千千万万受辱的姑娘，为了叫你惨叫着死，对，自己的血冲刷掉你垂死的梦想。西施姑娘狠狠地把金戈转动着，向前一推，怎么样？金戈刺透了吴王的心脏，一双白嫩纤细的手竟然那样勇敢地接受了威风凛凛的吴王。壮哉呀，西施！强大的吴国像败在你一个人的手上。吴王死了！吴王死苦战的结局竟如此简单，怎么？为什么此刻我感到无比的空虚和困倦？受辱的痛苦，国家的尊严，复仇的热情，百姓的意愿，名垂青史的荣誉，胜利的快感，连同着鲜明耀眼的战火，也变得一样的暗淡。为什么？难道是因为吴国败亡？难道是因为西施已经死了？难道是我应该做的事情已经做完？为什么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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此刻忐忑不安？范蠡，你该怎样打发你尚存的时间？今天这个古老而人人时刻考虑的问题，对于我来说显得特别的新鲜。太快了，虽然我等待他多年。范蠡啊，范蠡，为什么你也有一时的局促，片刻的迷乱？范大夫，文大夫，你看这是什么？这是十年前会稽战败被吴王掠去的主漏宝剑。对啊，大王的宝剑失而复得，经历了天翻地覆的十年啊，我要立刻把它献给大王，大王一定会感慨万千，他会喜出望外，他会作为永久的纪念。温大夫，人世间有永久吗？范大夫，在取得全胜的时刻，你的心情为什么反而如此的灰暗？我的心情，也许是这一连串过于顺利的进攻、占领、夺取、杀戮引起的不安。文大夫，在这姑苏台上，我想请问你今后，你今后的打算？臣子终生属于君主。你的回答十分圆满，你的今后当然属于君主，包括你的幸运和你的凶险。老弟，我何尝不知道，漫长的一步历史宛如一条沉重的锁链，吴越春秋的十年只是这锁链中的一环，环环相似，往复循环。飞鸟尽，良弓藏，狡兔死，走狗烹，敌国灭，谋臣亡。
这是吴王在重围之中留给你我的竹简。真是至理名言。老弟啊，还有一句至理名言，君辱臣死。会稽战败之时，我本就应该自刎于大王的车前，为了大王和越国，我才苟活到今天。一个文种对另一个文种说，要激流勇退，否则会有粉身碎骨的危险。另一个文种回答说，大王不会忘怀这沉痛的十年，他不会。我还能为大王的霸业施展我的才干，臣子还能有别的选择吗？范大夫，即使是横死，我也心甘情愿。我的老友，我们曾经共过多年患难，难道你还……范大夫，你的心情为什么这样伤感？文大夫，此生相见何年？原谅我，原谅我，原谅我一时的语无伦次，心意烦了。范大夫，你还是跟我朝夕相处多年的那个范蠡吗？还是当年的范蠡，一介书生，出身微贱。范大夫，我很想跟你做一次长谈，可此时此刻我军务在身，请便。你依然是你，我依然是我，只是吴越两国的境遇已经转换，你我重新相识是何等的困难。好静，这哪里像刚刚结束一场殊死的鏖战？其实那个祝罗山下的小姑娘，难道真的会死于乱军的刀剑？不，我的心愿，也许是我的灵性告诉我他还活着，也在期待着六年前那约定的呼唤。小姑娘，祝罗山下的小姑娘，怎么？难道真的会有奇迹出现？先生，您一定是从天外飞来的仙人，那么熟悉，又那么陌生。如果我是从天外飞来的仙人，你需要什么？西施姑娘，我又成了一个真人，不再
为了他人去笑、去歌、去舞、去撒娇、去亲吻，而是用我。筑罗西村，溪水边和先生初会的那个我，去爱。先生，我还美吗？小姑娘，我衰老了吗？我们能够相认，这就很够了，不是吗，先生？不过这里不是久留之地，姑苏台下到处都是乱军。小姑娘，来，你先在暗处里躲一躲，等我安排妥当再来相迎。还要分离？为了长久的和，必须有一个短暂的分。我真怕这奇迹般的机缘会像断了线的风筝。放心吧，站在你面前的这个人曾经左右过吴越两国的兴亡。不要让我久等。放心，见我们的爹爹、妹妹和娇妻，身上的剑，哪怕分一支给我也好。我的灵魂也能像你一样扬眉吐气。这就是名扬四海的吴王金戈，精美锋利。夫差，你用它杀死了无数的弱者，没想到最弱的恰恰是你自己。不，那是你的弟弟吗？是的，大王，我很羞愧。我都知道，你和仲庚都是我的好武士。听说仲庚身中十箭，还在冲锋杀敌，鲜血湿透了战袍，赤手空拳夺取了吴王的帅旗，才扑倒在姑苏台下。是的，大王，我的好弟弟，我要破格追认他为将军，遗体送回故乡，举行盛大的葬礼。我相信弟弟在九泉之下也会感谢您的大恩。我请求您把这个光荣的使命赐给我，派我把弟弟送回越国，让两国的百姓都能看到这位为国捐躯的英雄。大王，您看他的神情，就像割完田里的稻谷之后累了，闭上眼睛在盘算着今年的收成。允许你使用那辆缴获来的吴王战车，把我们的英雄送还给他的家乡亲人。谢大王。我把吴王的金戈也赐给你，以表彰你对我的忠诚。谢大王。大王，您看，我失散了十年的梦中故友，是，居然还能在阳光下与你重逢。听说你在吴王手中杀死了文武全才的伍子胥，为我立下了奇功。
你知道为什么吗，文主？大王，我知道，因为忠言逆耳，吴王拒不听从，伍子胥挂官死谏，被赐死在吴宫。他二母元征割下自己的头颅，请求高挂在东城之上，他要亲眼看着越国的大军开进姑苏啊！好一个伍子胥，可惜呀、啊，没有投奔一个圣明的君主。是，一个多么悲壮的故事，后人一定会将它写进史书，给人以见解。嗯。箭矢还没有射到这里之前，姑苏台上的灯火是何等的光明。夫差呀夫差，你罪有应得，死于非命。你享尽了人间的豪华，没有枉此一生，这才真正是君主起居的所在。物是人非，触目惊心。文种，老臣在。我的贤大，我想请你提前回国。老臣遵命，不知道大王有何差遣？我想请你为我督办一件小小的工程。老臣当然愿意效劳，一定按期完成。文种，我想按照吴王宫殿的样子，对我那破旧的宫舍进行一番修整，再从吴越两国选征一些美女，不要多，先征300名，待我凯旋归国的时候，能够看到宫殿已经焕然一新，看到美女在舞蹈，听到钟声、琴声、笑声、歌声。大王，过去了10年的屈辱，10年的苦行，10年的等待，10年的忍气吞声，过去了，一切都成为昨日的阴云。大王，您知道您让我去做的是件什么事情吗？老文臣，我知道你会多心，但是请你想一想，在坍塌的宫殿里，我怎么好接见列国的使臣？你我君臣建立了旷世奇勋，国中宫中难道可以死气沉沉？没有音乐，没有色彩，越国的百姓也会感到沮丧。强大的越国竟没有一座胜似吴国的宫廷。大王，我的老文宠，我很理解你的心情。我即使住进这样的宫殿，我依然还是那个卧薪尝胆的罪人。我该怎么对你说才能让你安心呢？大王，我的文忠，我知道你这是对我的忠诚。列国的君主谁也没有一个像你这样忠诚的谋臣，你就像我敦厚的兄长，唯恐我堕落为一个昏庸的国君。怎么会呢？在你跟范大夫经常的教诲之下，我只会不断的长进。我知道你一定会听从我，你从来都没有违抗过君命。请大王再思三思啊。文种，我是这样的信赖你，言听计从，你也应该对我哪怕有一点点信任吧。大王，我希望你立即启程。大王，哎呀，我怎么请求你呢？老臣不敢，谨遵王命。去吧，要尽善尽美，要精益求精。范大夫。大王。何事
如此匆匆啊？殿前兵器堆积如山，我正在那里仔细清点。这样的琐事何用你管？是的，大王，我的大事已经做完。不知多谋的范蠡，你的眼珠在转。不瞒大王，你在担心我会违背誓言？大王，放我走吧，就像放走一只孤雁，我不会为任何雁群守夜了。我会隐身于湖光山色之中，在芦苇深处找到我归去的田园。范蠡，我一向都佩服你的计谋和预计，比如会稽一战的惨败，忍辱为奴，卧薪尝胆，讨伐吴国的时机，齐楚秦晋都不会对吴国增援，这一切你都说对了。但这一次你却缺乏远见，从今往后我将只看你的功劳，不看你的过失。你的后代子孙永远是越国世系的高官。如果你要离开我，可别怪我不讲情面。请记住，姑苏台上越王有言在先。范蠡，听见了。范蠡，你找到那个美女了吗？不知大王说的是哪个美女？不知道。不知道？真的不知道？范蠡，真的不知道。好，那就只当你不知道。走，陪我去看看咱们花了十年苦功制作的那件艺术珍品。大王指的是吴王夫差的尸体吧？太精明了，范蠡，我说的正是吴王夫差的尸体。大王恕罪，我从来不害怕活着的暴君。正如大王所知，我陪大王在吴国面对暴跳如雷的吴王，我向来从容不迫，敢侃而谈。但是我害怕暴君的尸体。尸体的丑陋并不可怕，可怕的是它使人想到一个和我们一样的活人竟如此疯狂地滑向死亡的深渊，让人不寒而栗。你怎么也有诗人的弱点呢？范蠡，我们战胜了这么大的一个强国，取得了难以想象的胜利，真是不可思议。你为什么跟大家那样的不同呢？人各有志，大王，一切等到回国之后再议。是。水天之间有光明一线，真的只有一线光明？够了，这一线光明足够照亮我在田里插秧，我在茅屋里织罗裙。更何况再往前不是一线，而是一片光明。茅屋竹林，绿草铺满小径，案头常有花香，窗外常有鸟。
于中老头更猛老头哎，怎么样，快完工了吧？完了，您看这就缺这一抹金黄。哎呦，更猛老头，你还真是个好画家。大王快回来了吧，迎接大王的号角已经吹响了。那你还不赶快去迎接，你当心误了封赏。可能是因为我老了，不喜欢这锣鼓喧天的排场。迎接大王的臣子很多，一个比一个能说会讲。大王啊，不会怪罪我这个老朽。我这个老朽啊，也不愁见不着大王。那倒是啊。不行了，在越国，您就是这根栋梁。尽一个人臣之心罢了。温中老头，这最近有些个事情十分蹊跷，害得我这个猪脑筋呢、日夜在想。这胜利了，范大夫反倒不辞而别，大王还没凯旋，这就急着修建宫殿，又是征选美女，又是杀牛宰羊。这一切都是为了越国。你可千万别错怪了大王。由于大王击败了吴国而成为了东南霸主，列国的使臣都要前来朝见大王。咱们要是没一个像样的宫殿，岂不贻笑大王吗？是。来了，大王回宫里。我正要觐见大王，问问他还认不认识我这个全才。哇，大王现在顾不上你。为什么，文中老头？他现在很忙。不，我是不明白，怎么这得胜的时候比溃败的时候还要紧张。走吧，我慢慢跟你讲。文中老头啊，之君，败军之将，我为上天击败了吴国，上天为我惩罚了吴王，祝福我吧，祝福你的子孙世代为王。大王万岁，万万岁！都起来，抬起你们的头，看看你们威武的越王，也让我看看你们，鲜花在一朵朵的开放，你们很有福气，能够进宫陪伴君王。我并非只是会卧薪尝胆的怪，我也懂得甘苦炎凉。苍天连累我忍受的苦难太多了，正在加倍的补偿。美人们，跳起来！
见大王。王后请起。你太朴素了，在这样大喜的时辰，你应该打扮得像他们那样。大王，我也有过花朵似的青春，为了结果，花瓣早已经凋零。王后，连年的征战，连年的忧愁，连年的辛苦，使你的身心受到极度的劳损。后宫歇息去吧，谢谢大王。你需要安静。我最近日夜不能安宁，这并非是由于我的劳累，完全不是为了我自身，我早已经没有我自己了。我为了大王和越国才苟且偷生。我知道，贤德的王后，你的功绩绝不下于任何一位武将文臣。不，大王，我不是来邀功请赏的，我是您患难与共的亲人。那么你到底想要什么呢？我的身上还蒙着征途上的灰尘。我想请您好好看看这身衣裳，回想一下当年在吴国为奴的情景。往事都历历在目，王后，谢谢你的一片苦心。大王，我请求您听一听一个亲人心底里的声音。大王，我国经历了十年生聚，十年教训，大王连年未下战车，终于报了仇，雪了恨，举国欢庆，夹道欢迎，盼望着大王回来能够安葬烈士，抚慰遗孤，劝农桑，修苍岭，赏功罚罪，复原兵丁。但是越国臣民首先看到的是你提前派文大夫回京，迫不及待的大兴土木。大王后，你怎么能计较这种细小的事情呢？大王，这是小事吗？我是一国之君，宫殿和君主，茅屋跟百姓，本来就是天经地义的事。千百年来，谁提出过这种疑问？我，因为我希望越国永远不灭亡，我希望大王能够对得住您的后代子孙。王后，你多虑了。大王，我十分了解您。以往我们为了麻痹吴王，离间吴王的亲信，损伤吴王的机体，蒙蔽吴王的视听，我们迫于无奈向吴国献了一批又一批的绝色美女。正如我们所预料，这是一支置吴王于死地的骑兵。如今大局刚刚稳定，你就下令在吴越两国广征美女，引起了举国惊恐，民怨沸腾的大王，您竟然不顾前车之鉴，令人痛心。王后，你失言了。吴王无道，贪色丧政，寡人有道，怎么能跟他相提并论呢？难道行为有道的君主就可以为所欲为？真是闻所未闻。有道无道取决于善行还是恶行，行为无道的君主他就是昏君啊。大王，我请求请太医来为王后治病。王后，你已经不能约束你自己了，我只好帮助你。你要囚禁我？你们听，他的话正好说明他病得很重，真叫我忧心。伪善的，多么伪善的人！哦，武，狗贱！你还记得王国的耻辱吗？王国的耻辱已被我的宝剑血洗得干干净净了。王后，大王，大王，王后怕是醉了。不，他从不饮酒，他有病。武士们，在，把王后送到风景如画的海边，好让他静静的养病。大王，你宽恕王后吧，王后完全是为了对您的爱戴，为了您她才直言不讳，为了您她才流露出善良的气氛。你误会了，文种，王后是我患难与共的亲人。武士们，为什么这样无动于衷？狗贱，你还记得王国的耻辱吗？大王，看在一个行将就木的老臣的份上，给我一点点怜悯。好好护送王后，
不要粗声恶气，不要让他受惊。是，勾践，你还记得亡国的耻辱吗？勾践，你还记得亡国的耻辱吗？勾践，还记得亡国的耻辱吗？他曾经是多么贤德的王后，我是多么的不幸。大王，陪我观看歌舞吧，看看这些从各国进献的美人。这些年我们都听厌了杀生，美人们跳起来。大王，孟老头吧，文大夫，他们是些什么人呢？他是伯母的父亲，您当然不会忘记那坛子酒。这些日子我收到过千百坛的美酒，我怎么会记得住那么多人呢？大王，我是周更的寡妻，我的亡夫曾经在吴国的战场上牺牲。为国捐躯的武士很多，国家都会给予妥善的照应。我的伯母繁忙，有时地方官会帮助你们。文种，是谁让他们进来的？难道我的王公没有门禁？他给您献酒是在三年前。我再问你，我的王公有没有门禁？您曾经夸奖过他，说他是传。文种，你太啰嗦了，伯母。不要忘了你的使命。是，儿子，我是你老子。你哥哥，你怎么能有此毒人？你聋了，哑了，你小心我拿擀面鞭子抽你！你这个畜生！伯母哥哥，你难道也忘了周更？畜生，畜生，畜生！大王，您错了。可怜的老文种，难道你跟王后得了同样的病症？大王，自古以来民为重，君为轻，越国之所以能够复仇雪耻，所以能够忠心，宫殿美女、古乐宴饮、尊严自信，都是因为您得到了民心。民心才是王位的基础，民心才是世界的保障啊！大王，您才刚刚战胜敌人，民未安，国未定，霸业未成，您怎么可以这样对待支持您、为您献出一切的百姓啊？我只知道君主受命于天，我的成功取决于我自己的才智和坚韧。什么？大王，我不能不说你已经丧失了自知之明。十年前的吴王夫差跟您一样，同甘共苦，不依素食，脱枪发愤，取悦于民，会稽一战而夺取了越国。仅仅十年，十年呐、啊，大王，由于夫差的堕落，落得是国破家亡，死于非命。他也有您这的豪华宫殿，也有您今天拥有的精锐大军，百姓默默无言，君主一呼百应，就像一座不敢仰视的高山，转瞬之间就化为了灰烬。大王，夫差的败亡不仅仅是因为我们的进攻，夫差的败亡就是因为他失去了民心。大王，我不得不直言进谏，这是一个做臣子的本分。我都听见了，谢谢你的忠心。我正在苦苦的思索，如何表彰你，才能够恰如其分。文种，你还记得这把主漏宝剑吧？老臣记忆犹新。
吴王夫差将这柄煮漏剑赐给了伍子胥，没有向他说明原因，伍子胥却领会了吴王的心意，拔剑自刎。可惜呀，一个披肝沥胆、死而无怨的忠臣。大王，老臣懂了，您要把这煮漏宝剑赐给老臣。是的，文种，因为你为我立下了不朽的功勋。谢大王天恩。你应该歇息了。温大夫，温大夫，温大夫，奏乐，听，拿酒来。越王勾践今天要开怀痛饮。儿子，这是怎么个事情啊？紧锁宫门。这是越王还是吴国的国君？